本周检测出来的系统漏洞 Shell Shock 已经引发了信息安全专家的关注，这可能会给21世纪的全球网络带来威胁。大家好，我是本琼斯，为您带来本周最后一次新闻回顾。这个安全漏洞在周三被发现，这表明当前的全球万维网现在真的是十分脆弱。在过去20年里，政府和企业部门都很容易受到网络攻击，而这个漏洞也是过去10年以来发现的最大错误。很难确定 Shell Shock 可能会带来什么后果。通过这个漏洞，网络犯罪黑客可能更加深入地渗透公司或者政府的计算机系统。云安全策略公司副总裁泰尔·克莱因警告道，可能还会有更多的漏洞被发掘出来，因为整个网络被建在一层薄冰之上。 Rapid7 公司的安全策略师福德也同意这样的说法。他指出，创新成果建立在结构内部，而这些机构起先并非是为了满足当前使用的目的而建立的。他表示，从长远来看，安全性不应该是一种功能，而应该是一种需求。他还补充道，我担心的是，类似的漏洞在相应的服务或者投资发展前就出现了不少。现在解决这个问题很难，很难提供可靠的保护，因为这种危险的幅度是未知的。大部分人都将注意力集中在解决引发的相应受损和消费者数据，而忽视对计算机系统的改进。本次新闻回顾就到这里，感谢您的收看。不要忘记我们的统计数据每小时更新，敬请关注。再见。Bye for now.